想聊，我首先应该向你声明，子信这样的自大行息并非为了托纳或应付差事，只是因为我习惯了较大的字，写起来舒服一些。只要看了我后面的篇幅，就可以证明我的勤勉了。今天给你写信，大可以随便一些，因为一年里边这样的机会十分有限，所以我要尽情地利用它。时间是11点20分，在这之前，我一直在看你的信，并审视我的照片。这是我奉命在生日那天照的，光秃秃的一个大脑袋，真没意思。但自惭形秽是不对的，不管它许多，还是给你寄去，由你耻笑的。以下，我想谈谈这几个问题的看法，和你讨论讨论，这来篇大古文了。形象问题，从你的信中我觉察到，你挺爱琢磨人的形象，这倒十分像那塞尔，他就常常把别人的照片放在桌子上，呆呆地看上半小时。据说，凭着这个古怪的办法，就可以得出一个人的基本印象八九不离十了。这并不是全无道理，而且十分有趣，你可能就受了他的影响。形象在实际中却是客观存在的，在某种程度上反映着人们的内心世界，包括思想、品质、性格这些东西。虽然有人言行不一，很能克制，不形于色，但伪善者演正派人物总是不大像的，伪装终究是要包起的。怪不得吉尔任斯基总爱用他那双敏锐的眼睛去注视一个个的形象。在交往中，人们既注意观察自己朋友的形象，也珍视自己中的朋友的形象，而且越亲近的人就越重视这一点。人们总不希望自己在别人心目中是无足轻重的，除非这个人我们本身就讨厌他，希望他快些忘掉自己，省得被缠住。对于你的形象，有时我能心满意足的回味，尤其是临别前你从小妹家回来后说的一两句话，我是非常动心的，连当时的表情姿势我都十分清楚，可有时也不免模糊，这是感情不够好了？未必，因为我主观上总是希望有一个你的清晰的形象。形象与感情有联系，但并不成正比。形象固然重要，但还以自然为妙，随随便便自由自在就是使人最舒服的形象。尽管我留给你的形象并不高大，也不稳重，甚至有些使你别扭的地方，但保持了自然的本色，我也就满足了。我深信在自然的发展中，能愿意加深了解，树立起一个真正的而不是臆想的形象。如果把你的大脑比作一个巨人，现在也许已经座无虚席了，早被那些冠心病、动脉硬化、胆固醇、心电图之类的医学名词占满了。我这个迟到者自然没有座位，但只要有耐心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我想双方都会找到座位的。我们并不是单凭形象所激发起来的热情而生活，更重要的是在理智的精神与物质的互助中前进，毕竟形象还只是入门的向导。谦虚与求实，人们往往爱表现自己，而在言语上又故作谦虚，把自己说的这也不行那也不好的，在朋友的接触中这种情况更是经常。即使有人是真实的谦虚，于是也是无意的，因为朋友嘛，就是为了互相帮助，就是要互相了解，隐晦自己的长处既不能加深相互的了解，更不能促进对方前进。很多蛮好的事就是被这种小资产阶级的虚荣心毁了的。事物总有两个方面，认识自己的缺点是必要的，看到自己的长处，由此鼓起勇气也是必要的。向别人讲述坦白自己的弱点是诚恳的，向别人介绍自己的优点也是自然而坦率的。谦虚固然是人之美德，
实事求是却是我更为珍视的。我们既不应有庸人对一德之功的沾沾自喜，也不应有那种故意表现谦虚风度的做作。既然是朋友，了解就应该是完全彻底。在这里不必顾虑一般人所说的面子，表扬自己又何尝不可呢？说心里话，当我看到你讲自己在呼啸的北风中长跑，在学习困倦时遥指，只在飞燕里听听盈盈泪水的流淌，我是很感动的，而且也极喜欢你这样对我讲述自己的情况。这丝毫没有炫耀的意思，你是真情实感的表达，希望今后也是如此。哪怕你讲自己如何棒，如何做出成绩，我也只会把这当作你促进我前进的意思来理解的。当然我也在同样要求自己多愁善感。上次给你的信中给你戴上多愁善感的帽子，请不要生气，那里 50% 是在开玩笑，并不是我对你的定见。多愁善感要一分为二，我不喜欢多愁，但喜欢善感。像你信中所描写的清风细动的树叶，如雪残阳的余晖，敲打窗子的雨声，及那静夜星空昂，这样善感我是喜欢的。一个人不应该思想呆板，沉迷于老套，除了学习业务以外就没有其他。生活浪漫一些好，思想活跃一些好，感情深沉一些好。许多革命的跃进，匡宽的成绩，都是带有一些浪漫色彩的，总按常规走路是不行的。而回想那些革命的大师们，工作中思想中尝试严谨与浪漫二者同时存在，所以触景生情，一时善感，我认为还是一种美德。至于多愁，我就不喜欢了。而坦白的讲，我最担心的也就是你不要染上那种知识分子的通病，一时多愁。当然以你目前的处境和经历过的事情，是有理由多愁的，但多愁必定伤身，而且无功于事，愁是愁不出办法来的。而正因为我和你的经历极相近，所以更不愿总是发愁，而希望有一个乐观的、坚定的、对生活充满信心的人和我在一起。我从正面与侧面都了解到你是具备这些品质的，依然我十分盼望，只愿你今后遇到不愉快的事，想到伤心的地方，多往开阔处想。天空任两飞，海阔从一叶。马克思讲，反悔过去，若能发奋未来。我们应引以为动念，严格与宽解，这是我对朋友的原则，希望你也能这样。我接受了第一次的教训，我以为对朋友一定要严格，就是说看到有什么缺点一定及时提出来，事无不言，言无不尽，没什么可保留的，有了矛盾就让他在萌芽时解决，不要一味迁就，同时鼓励对方去努力奋斗，监督对方去实行自己的计划。我远不是一个意志坚定一丝不苟的人，所以还特别需要这种鞭策。而且不管你怎么要求，所以这种好意我都是能够理解的，顶车的事。另一方面也应该有谅解对方缺点错误的心胸和气量。俗话说，人无实权，瓜无本源，每个人都有他的弱点，要求没有缺点的朋友等于没有朋友，道理很简单，但遇到具体的事情就容易糊涂。尤其是相爱的人，他把对方想的是碧玉无瑕、完美之人，因而一旦发现什么缺点就大惊小怪，耿耿于怀，结果反把事情弄糟。世界上的事情没有纯粹的，任何人都要有不足之处，连马克思也爱引用，人所具有的我都具有这句格言。所以我们只有真正领会了辩证的思想，才会有真正容人的胸怀。我们已经看到了那么多，谁有点问题有什么可大惊小怪呢？
我有改造自己的决心，我有不断前进的勇气，但远不是一个完美的人。这点必须提醒你的注意。我希望你能毫不含糊地批评我任何一个缺点，甚至设计本质。但我也希望你不要像一般的知识分子那样过于细腻敏感。我现在并不觉得你是这样，只是一方。很多事都要想得开，不要过于拘谨，不要按一般的风气渐渐来要求。我们各自的经历决定了我们采取的方法和思路。我只仅这些在今后是可以彼此了解和互有启发的，而且基本点是一致的。积累材料。前几天我抄完了那些你所需要的格言之类，我很高兴，因为你需要的也是我格外喜欢的，使我不由地想起古人说的英雄所见略同。我曾反复回味过主席的那些话，聪明的人往往处在地位低，被人看不起，受过侮辱，而且年轻的人中社会主义社会也不例外。真是有道理啊。我现在就有这个习惯，看到好东西就想摘录下来，否则日后就找不到了。日积月累，这些东西都是极为宝贵的，过了几个月后再翻一次，实在又有新鲜的感觉，如见故人。今后有机会我也挺想看看你摘录的本子。原来我是不大爱写日记的，现在也如此。但生活中许多大事感想丢掉又十分可惜。最近我想出一个好办法，就是我定期给你写的信帮你保存起来，今后合到一块就是一本完整的日记，省得我再另开篇幅了。这些既是思想又是生活，既是经验的总结又是行动的考虑，反正是啥都用了，积累起来是有益的。当然我也会给你的信同等待遇的。我很喜爱你抄来的那些格言，一个人如果没有坚韧性、果断性、项目地未尽的志向和毅力，那么他的劳动就不可能是有成效的。锐尽二字极好。问题就写到这里吧，也许你已经烦透了，但只要你不给我扣上烂婆娘的裹脚布，又臭又长这些后语就行了。无论如何，我是写的肺腑之言，真实感受。且这么晚我也可能有些迷糊了，还忘了告你，为了对你有个全面了解，我专门去小航那里采访了一下你的好人好事，收获不小。他也是准备好了一、二、三、四的给我讲，从工作、学习到生活、锻炼，倒是都讲到了，就是实力还不多，未能满足我的要求。但这也大有补益，比如说我工作能够有机会早回家的时候，就想起你是怎样向雷锋叔叔学习主动值班的情景，于是坚持到下班还受到师傅的好评。虽然我也忧心忡忡地问到他你是否爱生气，回答是满意的。这次托他带给你的三件礼物都是傻乎乎的小东西，你可别以为我是在耻笑你，他们各有一个含义。小铁盒上的小朋友代表纯洁，抱娃娃代表健康，而那小熊猫抱着球若有所思的样子，就让它代表深沉了。另外买了打信封，小鸭小象的怪好玩，就请他们经常鼓励你快乐点吧。至于此信是我最费劲的，可也许我一本正经地说了半天，你在我看不见的地方却一再摇头，更为生命我的连片。那也不要紧，写信批判好了，我向来是很有兴趣辩论的，你说的对我就服输。有几件事我不是已经向你投降了吗？你的逻辑性还是较为严厉，并能说出一些令人信服的道理的，不过社会经验也不怎么样，比我强不了多少，所以你对周围的人与事还是没下一番功夫的，否则有一天你的心跳也会从40多每分下追上我的。
买到了简明心电图，只有精装一种，瓶装有价而无书，所以买了。但我还是有节俭的意识的。最后正道你一句，今后写信千万不要太费时间了，从六点写到一点，尽管断断续续也太影响工作了，久而久之是要毁身体的。咱们又不是搞接力赛，不必过于紧张，频率大可以放慢一点。虽然我是在工作高峰大量的违心的劝告你，但还是应关心关心你，确实要自重身体。成病克寿，精壮死报，你可别自恃强壮而一意孤行了。我也把笔记本上的第一句话抄给你，顽强的学习，耐心的学习，深刻的学习。言长纸短，难以尽数，有人之心如在无炉，香山恨低，何惧显露，来日方长，至上征途。有上，75年7月14日。庆元春，向前，武林威严，三山雄志，缅怀心间，到英烈北区，血化红尘，博安望家，清辉忧患，太行苍松，沿河劲草，凛然正气，傲中原，夜青史，问中华儿女，谁来接单？离经两大争雄，读四海黑风，恶老仙，莫辜负青春，如火炽人，人民热望，永赴双剑，挚友同德，心热如焰，白首不息，永相恋，请战旗，更笑望丹月，奋力向前。你脆弱脆弱的藏不住泪痕，不知道绝望比冬天还寒冷，你看自己是个大孤独的人，偏偏又爱上自由自私的灵魂，你带着他唯一写过的情书，想证明当初爱的并不糊涂，他曾为了你的逃离颓废痛苦，也为了破镜重圆抱着你哭。